是我见过有史以来算是叉车费用最高的了。就一个木箱几百公斤，叉车叉下来400的叉车费。还有1公里5分钟到卸货地。现在起床准备卸货去。今天的天儿挺好，我看这蓝天白云的。那我就擦个脸，直接去卸货地了。忘了再洗脸洗漱吧，来不及了。哎呀，这个工厂里面的路好窄呀，转弯的时候这侧边的小车就差1个拳头的距离都要刮到。10点，咱开始卸货。我就拿上我的洗漱用品，洗面奶，然后牙刷找一下，我去洗个脸刷个牙去。洗个脸刷牙。小兰在后边卸货，我就拿上洗漱用品过来洗个漱，洗脸刷牙都没整，先来卸货。货是卸完了，没有湿，就湿了一个边边角角。昨天晚上下暴雨一路都担心它湿。等会儿12点去装一票回光明。有湿的一箱，这应该是角落那一箱，没有问题，客户没有提。接的预约单刚好第一家货卸完，然后我就直接过来了。现在到这里，我刚开完单子，大哥就说他要去吃饭，下班了，等吃完饭再给我装。那我能放他走吗？我说哥，我就一个木箱，你叉车给我插上1、2分钟的事儿。我说你先给我插上，你再去吃饭。他就看了看单子，说行吧，我给你装上。就是这个了，叉车一插，2分钟搞定。现在货已经装上了，咱出发光明。出发。33公里，走了，兄弟们。这给我装完吃，大哥们就去吃饭了。中午的12点，我得忙着送货去啊，兄弟们，这就是货车司机的生活。到饭点从来没有准时吃饭的，早上饭也没吃，中午也没吃。第一顿饭不知道几点能吃上，算了，我还是喝口水吧。没办法呀，干啥别干货运啊，兄弟们，真的，饮食太不规律了，作息时间也不规律，烦死了。一支歌救赎站，收集一点一滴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，没道理的开朗。到卸货地了，这电话又没人接了。午休吗？12点50了。然后现在1点20分开进来，没有手叉车，也没有油叉车，这一个木箱400多公斤重，4个男人他也推不到尾板上，下不来。那现在想办法去了。这整的啥？本来卸货是挺快的，卸货他们没工具，连个手叉车都没有，一个大木箱。在地图上搜附近的叉车电话给他们了，我不管了，我去吃个饭。吃个饭，牛腩面，设在这个位置，看着了吗？这个位置卸货。迷迷糊糊的浪漫，只要一觉醒来，窗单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你愿相信什么？深圳消费还是高呀，那一碗牛肉拉面20大洋。好贵呀，哎，吃不起了。货主研究了半天，说把货要拆了。我说你为啥不叫叉车呀？他说叫了一个叉车1000。我说你在地图上面搜附近的叉车会便宜一点。我看这阵势也挺大呀，拖车整着叉车过来了。叫个叉车多少钱？400。你看你的车子拖过来多运费的这样。哇，好贵呀！是因为深圳消费高的原因吗？深圳啊，果然是消费高，这是我见过使用叉车费算是最贵的了啊，兄弟们，真的是最贵的了，400块钱就插了一个木箱，几百公斤。这个单是直接回到家门口了，40公里，我不接小货啊，这帮货主啊。第二单，天太热了，反正坐车里也得打空调，先摇一个起步价吧。纸箱干装，装的快满箱了，现在要往卸货地，看一下距离多远，5公里，全程18分钟，走嘞。卸货还是相当快的，20分钟左右卸完了。第二单搞定。
看今天还能不能，必然再开一单。你好，老板，我过来提一个木箱百运网的货，然后是从这个俊伟新工业园转进来吗？对，你进来走到底左拐。好的，马上到了。好。这车有尾板吗？有尾板的。啊，那行。那到里面你等一下，我先把货拉上。行，你拉上来吧。好。进了门左转。第3单就这一件货，一个小木箱已经装好了，我给它绑了一下。这个单离我4、5公里，我都没成想我能接到，寻思把它干了吧。装齐了，装货嗷快，出发，深圳宝安。我就搞不懂这深圳的价格了，130，怎么22公里啊？现在深圳这什么价格也太低了。哎呀，没有办法，1个小时要。看这红绿灯有没有瑟瑟发抖？我说过一个红绿灯停一下，过一个停一下，还得40分钟。第4单摇了个起步价，今天又是4单。现在时间晚上的10点20了，我直接放空了35公里，抓紧直接放空35公里啊，回后街。拜拜，兄弟们，明天见。